这是一台有望最新推出的扫地僧吸尘器，经过了一段时间的使用，可以说它让我看到了当下2026年吸尘器该有的样子。我和阿细搬过很多次家，在第一个出租屋里，我就买过一台当时称得上是先进的吸尘器。5年前，在那个常常铺满灰尘的老破小里，推着一台无线的吸尘家电，本应该是科技创造美好生活的祥和画面，但现实却像是买了个爹回来供着。配件难以收纳，捉襟见肘的续航，需要单独预留位置的非通用充电接口，以及最让人抓狂的毛发缠绕和灰尘清仓时的尘土飞扬。而这台扫地僧是我的第2台吸尘器，正如它的名字一样，它负责扫地，而且内功深厚。从产品的角度，扫地僧的一大创新在于零缠绕的提出，抛弃了传统的滚轴式滚刷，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我们未曾见过的往复式扫震刷头。通过模拟扫把的往复扫动，将灰尘聚集在风口，杜绝了毛发缠绕的发生。与滚刷的创新同步升级的是，扫地僧上面配备了行业领先的大功率电机，只看参数，15万转每分钟的高速电机提供了480 A 瓦的气动功率，可能是比较模糊的。那么我查到了戴森的旗舰级吸尘器 V16 的价格是扫地僧的2倍，但是所能提供的最大吸力却比扫地僧足足少了165 A 瓦。这里我找了一块贴边区域，分别用不同长度的碎发、米粒、咖啡粉为例，展示扫地僧的清洁效果。除了带有水分和油脂的咖啡粉可能需要多走一遍，家庭常见的灰尘颗粒都能轻松吸入。大吸力电机的加持，配合3个吸力档位中的智能档，能很好的清洁地毯上吸附的毛发。新的滚刷结构让扫地僧远离了毛发缠绕的困扰，但一些宠物细软的毛发还是有可能吸附在刷头的末端，所以我们会在吸尘器基站的底部看见一系列的齿梳，在吸尘器回到基站的时候帮助清理刷头。那么说到扫地僧的这个基站，是我个人最喜欢的部分，可以说它的设计真正实现了吸尘器自清洁的闭环，让打扫的体验有了质的提升。我的第1台吸尘器在配件里面附赠了这样一个支架，需要你在家里找一个合适的墙面开洞固定，方便去收纳吸尘器和不同的吸头。但是不管租房子还是买房子，有多少人愿意为一个先进性越来越弱的吸尘器小家电在墙上开洞呢？所以过去5年，这个吸尘器以及它的配件就总是乱糟糟的插在一个纸箱子里面。而有望扫地僧的推入式基站，只需要沿着这个坡向上轻轻一推，只听咔嗒一声，你就完成了这台吸尘器的最小占地收纳。你甚至不需要像一些吸尘器有一个单手上提的动作把它悬挂起来，也不用像我们家这个洗地机已经到了基站前面，但还是要把它反过来提着放上这个基站。揭开基站左侧的磁吸盖板，能够看到另外2个吸头的隐藏式收纳位，还有这个插入式的集尘袋。每当吸尘器回到基站，扫地僧就会开始自集尘、2次抽吸，还有活氧杀菌。尘杯内的垃圾被收集在集尘袋中，并且通过臭氧的杀菌效果，保证在集尘袋装满之前不会因为细菌的滋生而发臭。然后集尘袋的更换就是像这样子拿出来，再把新的给插进去就可以了。据说可以做到100天1换，真的是非常省心。从前的吸尘器在倾倒灰尘的时候，还没按开关我就已经开始皱眉头了。尘杯打开的一刹那，看到灰尘在杯口四散开的丁达尔效应是真的不好受。事后更是会找几张湿水的纸巾覆盖一下，防止灰尘再飘散在房间里。而正因为灰尘很轻，难以倒出，总会附着在风道上，影响吸尘器的吸力。所以从前吸尘器甚至会在说明书里提醒用户定期拆洗尘杯内胆。这就有了我开头说的，每一次毛发缠绕、倒灰还有拆洗的时候，我都感觉这不是一台吸尘器，这是我供着的一个爹。得益于有望推出的内外双刮环，在基站自集尘的过程中，刮环装置会同时刮去滤网以及海帕2个端口的浮灰，杜绝人为2次清洁的需要，真正实现了从吸尘到集尘再到清理尘杯全程不脏手的自清洁链路闭环。基站在家找到合适的角落或者墙面，通过2孔的插头充电，
每当吸尘器回到基站，自清洁的同时就会开始充电，不用额外收纳不同型号的充电器。每一次离开基站的时候，吸尘器都是满电，即便打扫200平左右的大平层，也不会出现中途断电的情况。我觉得这就是当下吸尘器上面最好的一个续航方案了。然后在我收到它并且开箱的时候，我发现这个3200毫安时的软电池包是可拆卸式的设计。我就询问网店的客服，是不是意味着这种锂电池在未来它衰减了，容量不够用了，我们有替换掉它的方案？客服给我的答复是，这台扫地僧买回去是2年质保，如果2年内电池有问题的话，是提供更换的。理论上这个电池的寿命是5年，如果你真的觉得不好用了，他们也可以提供单独购买电池的途径。最后有必要提一下，我们最常用的这个长的地刷，它配备了滤光显尘功能，单向的一个开合角，在150度的滤光能映照出清洁路径上肉眼不容易看见的灰尘，因为清洁前后地面在滤光的探照下形成反差，感觉像在玩消除类游戏一样，煽动着人对清洁的渴望。好，那么以上就是这台扫地僧吸尘器经过一段时间体验之后，我最为印象深刻且想与你分享的。正如我开头所说，这是一台2026年吸尘器该有的样子，但又何尝不是从无线吸尘器问世以来，我们想象中一台吸尘器该有的样子呢？但是这一路走下来，一系列的问题，毛发的缠绕，收纳的无序，续航补能的繁琐，二次清洁的苟且，好像在这台扫地僧吸尘器上才算是都有了答案。有望这个品牌在吸尘器行业的销量榜单上面常年领跑，但是在我看来，敢于从根源去解决行业难题的决心才更值得让人欣赏。最后，作为咱们国产品牌，扫地僧的价格在国补之后在2800左右，我觉得是很有诚意的，大家可以去了解一下。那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希望能够得到你的点赞和关注，这样对于我更新会有非常大的帮助。那我是风迪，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